没有人权就没有奥运。比利时国会议员寇拉提14号在社群媒体上贴出标语，表示比利时政府加入外交抵制北京冬奥的行列。比利时总理德克鲁告诉他不会派官员参加北京冬奥。不过据自由比利时报引述，比利时政府发言人有意淡化外交抵制的色彩，指出不派代表参加北京冬奥是因为比利时参赛运动员有限，过去也未派出代表团参加冬奥，其次是疫情考量因素，不是因为中国人权问题的外交抵制。抵制北京冬奥的呼声持续，国际奥林匹克委员会瑞士总部外过去一周不断有抗议者示威高喊抵制2022北京奥运、人权不是一场政治游戏等。由各国国会议员组成的对华政策跨国议会联盟14号发文表示，比利时加入澳洲、加拿大、爱沙尼亚、立陶宛、科索沃、纽西兰、英国与美国等国家一起外交抵制北京冬奥，并强调没有人权就没有奥运的力量越来越大。另外，奥地利12月初新上任的总理内哈默接受德国《世界报》专访也表示，奥地利不派高层官员出席北京冬奥。不过他强调，这不是抗议或抵制，而是因为 COVID-19 疫情因素。新唐人亚太电视张瑞珍综合报道。